为什么出现 GoPro 大炮呢？其实是因为我被它的夜景给吸引了。GoPro 大炮为什么我会被它夜景吸引呢？因为 GoPro 的夜景居然是这么漂亮，它的 HDR 呢，居然能够把暗部细节跟亮部细节完美的把它组织起来，让你黑不会死黑，白不会死白，也让它的照片呢吸引到我，决定要把它改成我想要的大炮机。那么我根据我的目测呢，50公尺可以把10公分打满画面。听我讲哦，50公尺10公分的东西打满画面，听得懂吗？也就是放大10倍了哈，就是1公里呢可以把100公分打满。如果照这样算，1公里可以把2公尺打满。那这个配置呢，第一次发表，适合职业的庙会、职业的记者，还有直播网红，还有很多很多的方案。